欢迎来到转型起步智慧工厂白话讲堂，我是主讲人张超人。今天的题目是智慧制造成熟度5阶段评估表 （SMMN） 的应用。一如既往哈，我们会有2章，一章是介绍白话讲堂课程的内容，一章是介绍张超人的个人背景。那我们今天进入到这个章节哈，那这个章节里面的编号是04，第四小节。那它的前面的有一堂课是必修课，工业4.0的精神愿景与蓝图。那我会希望说，看这个成熟这个 SNN 评估表的朋友们哈，那能够先看完这一章再往下看。那今天谈到的是第二类第一章的第4小节，智慧制造成熟度5阶段评估表 （SNN）。好，在上次的那个工业4.0的介绍里面，我们介绍了这个智慧制造成熟度5阶段评估表这张图哈。那有很多朋友也有兴趣，那但是呢也问了一些问题。那其中一个蛮好的问题是谈到有关于说，哎，这张表看起来很漂亮，也看起来很专业，但是它对于工厂、对于公司的现阶段到底有没有直接帮助？答案是没有。因为就是一张表，就是个数字，单一数字的意义是不大的。但是回过来讲呢，这张表的意义在于说，第一个呢，它表示公司对于数位转型的重视，也就是说，如果今天公司愿意找顾问进来去评估有关于公司的工厂里面现阶段的成熟度，那代表说它有一个数据的起始的意义，那也代表了公司愿意去正视智慧工厂这件事，智慧工厂数位转型这件事情。那第二个就是说，它本身就是一种历程。数位转型绝对不是一触可及，它一定是一个历程。那比如说，我可以经过评估完之后，判断呢公司今年的总分是在14分。那根据我们对于局部的指标的改善，明年可能会是20分，后年可能会是25分。类似像这样一步一步的去知道要做哪些的改善。第三种就是说，它本身就是一种量化指标，根据它可以知道我说我们在过去这段时间里面的数位转型的过程里面有哪些成功的指标。好，那这指标有10大类。好，那这10大类他们目前的进度，以及他们现在的碰到的问题，以及未来年有哪些需要做强化的。那这大概是这个指标的一个重要意义。所以数位转型本身不是一触可及的，它需要持续的付出、持续的努力与改善。那回过来讲，在整个智慧工厂或数位转型的过程里面，很多公司、很多企业都会卡在知道方向，但是不知道怎么走。那这些就需要一些符合现况、可落地、可循序渐进的一些方法论来协助。那业界常见的方法论当然蛮多的哈，包括金石管理，包括工业4.0的架构。好，这个上次我们谈过了，4.0架构有一个 Level 0到 Level 4，那也包括了今天我们介绍的主题，智慧制造成熟度的模型 （Smart Manufacturing Maturity Model，SMMN）。那另外一个就是，比如另外还有在说数位转型的5层模型啦，TOC 的制约理论啦，这个6 sigma 啦，或者是 DMAIC 啦，或者是 APQC，类似像这样子的方法论蛮多的。那我是觉得说这些方法论各有各的专长，但是呢，我个人比较偏向喜欢就是说在谈整个的企业的成熟度跟企业的数位转型的过程里面。SMM 它是一个相对比较直观、比较容易了解的一个方法。那这个 SMMN 呢，它本身提供了5大阶段，包括初始的时候手动，然后可视化的部分有数据。在可控制的部分、可控的部分系统整合。在可预测的部分 AI 呢跟数据的一个分析。在自主化 autonomous 自我的优化。这大概是有关于在整个 SLM 的一个常用的一个5大阶段的一个手法。那接下来我们再看到 SL 能够帮我们做哪些事情哈？那首先呢，你可以看到在这个10个构面里面，根据过去我辅导一个案例跟大家做分享，从2021年做了个5年规划。那这5年规划里面，它会根据它的一个工厂的现况去排定第1年我应该做到什么程度，第2年我该做到什么程度，
第三、第四、第五。当然，2025年目前是个正在进行的部分。所以呢，透过这样的一个循序改进，你可以看得到它从一开始的一个比较小的 scope，到慢慢的扩展这个 scope 的范围，到2024年，甚至到2025年。虽然它离这个5阶段的成熟度还有一段距离，但是呢，它就可以根据这样的过程里面逐一去做转换，逐一去做工厂里面生产流程、自动化、生产系统相关的改善。所以说在这个地方包含了10个面向，那你可以从这几张图来很清楚的看到每一年它改善了哪些项目，然后它从雷达图也可以看得到他们在整个成长的过程里面。OK，那当然回过来重点就是今天讨论的重点了，这个十个面向，这10个面向怎么去估出它的分数出来？OK，这边有张表哈，当初我在跟我的客户在讨论有关于在整个的智慧制造改善，在整个的数位化转型里面，那它的一个评估的状况，那它本身也是一个比较手动的一个传统产业那从一开始的时候，我们可以看到以当初在2021年辅导的时候在做，包括从一开始的时候，它在整个的公司里面的资讯程度是比较完全的孤岛化比较完全没有跟各系统串接，所以那时候评分大概1分。然后呢，到了整个自动化程度的部分，它是人工为主，但是有部分工段已经在做自动化。哦，那在即时监控能力的部分呢，它从可查询部分机台的基本的资讯，有些机台有些即时资讯，它可以查找，它可以去抄录，然后在整个生产排程的部分呢，它是用 Excel 表去做排单机的这个排程排单的排单跟排工具的使用，然后呢，在整个的品质管理的部分，当时一律都是在事后抽检，它并没有这个现场抽检啊、统计检验这一块，也没有去做进一步的分析。在设备预防保养的部分，也都是事后的纸本的维修跟为主当设备出问题的时候，才去做这样子的一个预防设备的维修。然后人员呢，有一些数位工具他们有大概写一些小工具让他们在现场可以抄录一些资料然后在整个安全性的考量里面，那时候并没有任何的治安的机制在里面。然后在这种环境变数里，环境跟人员的部分也没有做相关的人员记录跟管理。那在数据的驱动部分都是以经验判断，根据当场发生什么都是老师傅的一双耳朵、一双眼睛跟巧手去做处理。所以当初2021年评分大概是14分。那从那时候呢，我们就开始去做第二年该做哪些事情的部分的规划。那时候讨论过一开始在2022年做 MES 跟 ERP 的系统，他们那时候有 ERP 的，没有 MES，所以说那时候的评分大概决定说，在当下在隔年2022年要做 MES 是一件挑战，所以那时候并没有去动这一块。但是呢，在整个自动化的部分，毕竟是一个自动化生产线，所以说他们希望能够做一些机器的这个整合的修改，他们有部分的产线是串接在一起，可以做自动化生产，也引进了部分的 robot 的机械手臂，帮忙去做自动化产线的生产。然后呢，在这个即时资讯的部分呢，可以看到它还是维持在这个当时的这个可查询部分机台，因为机台的改机都需要花很多的成本所以当初并没有去做这样子的一个改机然后这个 Excel 排单还是维持现况，统计还是维持现况统计有做点调整就是说有跟他们介绍过统计、抽验跟事后分析判断出问题的地方该怎么去防范所以说在 SPC 的部分，在 QC 的部分，从 QC 人员的线上的抽检，这个呃的事后抽检，到整个统计采样，然后进场去做抽检并做分析，然后另外在整个设备维护保养也运用时数，机台有一些属于时数的部分去做一些定期的 PM 维护保养，然后而且落实了这个保养的动作来去减少设备的宕机，然后在这个人员的部分，还是维持在整个出街的数位的部分，因为那时候 MES 系统还没有上线，然后在整个的治安的部分呢，也做了一些基本的防毒啦、防火墙的管理，然后有一些在人员管理的部分呢，过去是没有做人员管理的，那个时间点我们也导入一些所谓的
这个人员的部分，所以有人工抄表啦，事后去做一些基本的分析啦，然后在这个数据区的部分有一些参考一些过去的这些历史数据来去作为判断，而不再完完全全的靠老师傅去做判断。那来到2023年的时候，当然那时候主要推动一件事情就是把 ERP 就主要是是做 MES 的系统，而且呢跟 ERP 去做部分资料的串接。然后在整个工站的部分呢，自动化部分开始仰赖了整线的自动化来减少人力，而且这个 MES 跟 EAP 跟 IoT 设备的连线的部分也做了连接。然后另外在整个的即时监控能力的情况之下，大部分的主机台跟量测机台都可以收资料，而且都可以提供视觉化的报表。然后呢，在整个生产排程的部分还是维持在用 Excel。然后在这个品质的部分开始导入了 SPC，有些部分关键站导入了 SPC，然后透过 SPC 的部分出问题，它就可以比较快的去反馈生产线的问题。然后在整个的设备维护保养的部分，关键的一些设备导入了 TPM，那跟这个 RCM Remote Control 的 Remote 的一个 Management，所以说透过 TPM 的部分，它可以做 Tooling 的一些 PM 的保养，然后按照时间去做这个保养，跟做一些远端监控的一些系统，有些设备出问题，我可以从远端直接去，尤其是主机台。我可以从远端直接去做一些设备的调校跟维护。那人员的部分呢，也开始去操作跟理解 MES，当然也需要去了解一些数据仪表相关的部分，因为 MES 系统上线。然后呢，也具备了这个，因为有 MES，所以它可以做一些治安，做一些身份的控管，也做一些这个人员训练的资质的判定。那当然也包括系统的备份。然后在人员环境的部分还是维持在人工抄表。因为这个改机也是需要一些费用的，所以那时候在第3年的时候并没有去做这一部分的东西。然后在这个数据的部分开始导入一些报表。因为有 MES，有 WIP 的资料，有一些重点的历史数据，所以在第3年的时候来到了27分。那到第4年，也就是去年的时候，他开始把一些主要的系统做整合，包括 ERP，包括 MES，包括后续的一些这个 PLM 跟这个 Supply Chain，以及现场的 EAP 跟一些 Around 的系统去做整合。然后呢，在整个的自动化的部分还是维持在这个自动化的部分，在3的部分。然后呢，但是在即时监控能力的话，因为这个工厂本身当初在做的时候，前3年它就是4方工厂，那后来的第4年的时候，它就开始把它大陆厂跟越南厂也做了一些这个多工厂的这些的即时监控的整合，所以它可以让它工厂的管理更透明化。然后在整个生产排程的部分开始去结合 ERP、MES，用联动式的排程，也导入了一些 ERP 的APS 的排程的系统。不过这个东西还在继续验证中哈。那在 SPC 的部分，因为有一些 critical 的站点，它需要一些 online SPC。换句话说，当设备出问题、量测结果出问题的时候，它可以马上的去知道、去了解、去做及时的这个 alarm 的发送。然后另外呢，在所谓的设备维护保养部分，还是维持在这个3的部分。那接下来人员的部分以及这个安全，那安全就开始导入了治安。这边有个 ISO，这边有个 ISO，这个 ISO 的资料没有秀上来我这个事后再跟各位补，所以它开始符合了这些治安安全的标准。然后另外在人员管理的部分呢，它开始还是维持在这个人工抄表跟事后分析的部分。2004年的时候，抱歉，2004年的时候开始导入关键设备的一些人员监控。他开始去做一些设备，有些设备它外加了人员的相关的这些 sensor 跟连接的 device，所以他开始做一些关键性设备的人员的监控跟管理。然后在整个的报表预测的部分来到了关键性的指标的自动追踪。有一些良率啦，有一些排程啊，以及这个产能的部分，它开始用一些指标去做一些这个历史数据的一些推算。也做了一些预测。那在
这个来去帮忙去做一些决策机制上面的辅助。好，然后呢，到了2005年，也就是今年了，今年当然是一个在去年所做的规划，希望今年可以做的事情。有关于这个即时资料的串流跟世界反应能力，牵涉到你的模型的是否正确。哦，模型上次我们大概有介绍过，那模型正确的情况之下，你才能够去做透过事件来去做即时的反应。所以在这个地方我们认为还不够成熟，所以没有去推动它。但是呢，在整个自动化程度的话，就开始具备柔性的制造，哈，就是弹性制造这一块去做自我调剂的部分，所以它开始有一些 critical 比较制成比较严谨的机台，会开始去做一些自动调剂的一些动作啊，然后跟一些案例准备在今年去做实施。然后另外就是多工厂的部分，还是维持在整个多工厂的一个连线在试分的地方。那排程的部分，因为 APS 老实说推动还不是那么顺利，所以这边还在持续去做改善。好，那未来当这个 APS 排程更顺利的情况之下，才会再做下一步的模拟跟最佳化的功能。好，那再下来在 SPC 的部分还是维持在 Online SPC。好，然后 AI 当然是个未来的方向了，只是现在我们认为说，工厂还在稳定成熟的，还在稳定的阶段，等更成熟一点再去做这个 AI 的这个这个异常的预测相关的部分。那设备即时监控部分也是今年的一个主题。好，有一些设备，有些 critical 设备如何去做一些除了这个健康数据的收集之外，去做它的健康状态的监控的判定，那这也是需要模型的去 support。那人员素养部分还是维持在这个阶段哈，因为这个主动使用数据进行决策，还牵涉到人员的培训的部分。啊，这点可能在整个的数据的应用这一块还是需要有足够的能力哦。那目前这公司本身没有这样的能力，所以这部分还是 pending 的。然后呢，治安标准，然后呢，这个人员的部分开始根据过去的关键设备导入的人员监控，根据过去这一年的人员监控的数据，开始去做一些人员数据啦、生产数据的整合。然后另外就关键指标的自动追踪跟预测，好，在整个数据的应用的部分，所以在今年才开始把数据的概念给放进来。OK，那也因为这样关系，所以我们就得到刚刚的这张图表。哦，所以说就像我刚刚所说的，这个 SMMN 哈，基本上它本身对于当年是没有什么太大意义的。哦，它是需要经过了多年的比较。好，那也因为它的比较，所以才可以知道说，现阶段你达成到什么地方，那离你未来的理想还差多少的距离。所以智慧制造哈，任重道远哦，长路迢迢，千里之行，始于足下。这个智慧制造不是一触可及的，所以千万不要积极的为了自动化而自动化，为了 MES 而 MES。我们会建议从产业的本质，每个产业的本质都不一样哦，跟你的智能制造生产的需求，好，当然也包括你客户对你的要求，循序渐进。好，这大概是我们今天利用这些时间跟大家分享有关于 SMM 智慧制造成熟度这样的一个评估表，好，来去协助我们企业了解他们的目前的智能制造的成熟度，以及未来他希望推广的一个目标。那这算是个抛砖，也是个抛砖引玉哈。那如果各位对于这样的题目、这样的内容有兴趣，欢迎在留言区留下您的建议跟想法，我们可以一起来讨论。OK，这是今天的课程，谢谢。那最后还是回到我们这个标准流程哈，影片的制作跟规划跟设计都不容易哈，那花了蛮多时间的啊，也欢迎大家评论啊点赞跟订阅还有分享。好，那有任何问题都欢迎在评论区告诉我。那每周一、每周四晚上8点，我们会持续更新不同的课堂。好，谢谢各位，拜拜。